有没有小伙伴一到冬天就手冷脚冷，不管在哪里都要裹得严严实实的？那今天养生博主张师傅就上线了，把我吃了很多年的固元膏配方拍下来教给你们，和我一起变成冬天的小火炉。其实这配方也非常简单，但细节满满，你们一定要收藏下，不要弄丢了。材料就都准备好了，这个阿胶是我吃了很多年的，包括辅料包也在同一家店打包买的，然后我还在超市买了一点桂圆肉，还有2瓶黄酒，这个是必备的，刻度我会打在屏幕上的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把阿胶打成粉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打粉机器，把它直接丢到黄酒里化开也是一样的。但如果你有时间有条件的话，尽量把它打成粉，在黄酒里泡24小时，这样才能最大程度上发挥出它的效果。打粉，不管你是用这种打粉的机器还是破壁机都可以，只要能打干粉就可以了。我就直接用它送的这个吧，不用白不用，对吧？哎呦，这个敲不开，最后还是换成了破壁机，因为它的容量够大，不用打很多次。它打碎就是这个颜色的。我这里打了4片，还挺多的。我这里是打了500克的阿胶，有这么一大锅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黄酒倒进来，先让它稍微泡一下，因为我今天这个要拍给你们看，所以我就没有泡那么久了。好香哦，黄酒的味道。我甚至想现在马上去买2个大闸蟹来吃。因为我待会儿要拿去火上把它煮开。所以我找了一个这种硅胶的刮刀，做烘焙用的大家应该都有。把它搅拌均匀，让它泡开。它其实搅匀之后有一点点粘稠的感觉。确定阿胶都已经拌到黄酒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放到旁边备用，然后我们处理一下其他的辅材。我醉了。好，我们把它放到一边，还是拿出这个小小的搅拌机，把我这个冰糖打一下。它这样子一包里面是有2包75克的，其实就看个人口味了。我比较喜欢吃甜的，所以我就都把它放下去。更好的是放那个多晶冰糖，他送的这个是单晶冰糖。插电，好，试一下。我第一次用这个机器，我也不知道好不好用。慢点。很棒。你们看，打出来这样白白的，就看着它变碎那个过程很治愈。好，我们找个小碗把它装起来。我发现了，这个打少一点的东西很好用。其实准备这些材料呢，就多多少少就全部看自己个人的口味。我觉得不需要拘泥于太细。你喜欢多准备一点食材呢，你就可以准备一些巴旦木啊，或者这种桂圆肉都可以。就标准的配方是只有核桃这些，但大家注意，就像这种枣啊，还有这种黑芝麻，都尽量把它烘熟，这样子它会比较香一点。还有核桃也可以放进烤箱里烧烤一下。辅材就全部准备好了，这个糖粉打碎之后更好融化，加上了我喜欢的桂圆肉，还有核桃仁也要掰碎，芝麻是一定要炒熟才会香，然后红枣选择干一点的，而且一定要去过核。我们把这个糖粉加到这个加了黄酒的阿胶里面，哇塞！太大一盆了，感觉会很甜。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的那个辅材比较多，所以还是要多一点糖粉。这打得像石灰，这么甜。它这是有配方的，跟蝌蚪状的。对。我们先把它尽量搅匀一点，大火要搅拌一下，以免粘锅。所以尽量要选择不粘锅。它这个粘性很大，因为全是胶质。这上面漂浮的是那个没有搅拌开来的粉末，阿胶粉，没关系，它等会加热之后自然就融化了。要不停的搅拌吗？对，不停的搅拌，先大火把它烧开之后，再转小火，让它这个黄酒慢慢的蒸发，让它熬得更粘稠一点，这样它才有粘性，才能把其他的辅材粘连住。已经化了。是的，它已经开始冒热气了，你要赶紧搅，旁边不能粘锅哟。已经开始有泡泡了。它会喷出来不？不会的，你再搅就行了，要关小火啦。感觉它要出来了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赶紧关小火。关很小了。只能说明我们这个锅太小了，所以尽量选择大一点的锅。它做出来还是很重的，赶紧搅底下，不要粘锅了。哇，快成功了你！好像巧克力酱。好香好香，看一下挂起的程度。对，差不多可以了。是这样的吧？稍微再熬一下下。一下。好皮。2下。要挂出一点旗，这样关系着它后面放的东西，它弄出来是软的还是硬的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可以放东西。好，把核桃下去。关小火，关很小的火，只要保温就好了。好的。让它不要起泡泡，搅拌搅拌，让它搅匀。我们先放少一点的食材。这样比较好搅。
好，桂圆肉，好，搅匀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把红枣倒进去。这么多？对，全部下去。它完全就是红枣嘛。再搅，一搅就好了。因为它这个液体还是很多的，努力的搅好吗？把它搅匀。用刚才学到的翻拌手法。有一点东西啊，但有限。你看，其实不多的。它挂住之后就没多少。粘住了，好，把它拌匀。这个时候先不要放芝麻，要全部拌匀之后再放芝麻。那个芝麻很容易粘在一起，不好拌。这个又是细节，细节狂魔，好吧，记住，别一下子全下进去了。因为这些是大一点的辅材，所以它比较容易翻动。芝麻太小了，它全部都相当于是干净混凝土里面来了一点沙子粘住了，而且要在保温的情况下，不然它一下就凝固了。我还是懂它的物理特性。很香吧？可以，这个东西怎么会不好吃呢？怎么会不好吃呢？明年7号带去公司，因为他们太怕冷了，让他尝尝我做的，我现在都流口水了。要不是会烫嘴，我早就粘起来吃了。好，撒入一半的黑芝麻，熟芝麻哦。如果不是熟的，你们就炒香一下，小火放到锅里面焙香。你看是不是没有那么容易搅和了？确实也要一半一半的放，这样子先让它挂住一部分。否则它就很容易这里多那里少不匀。好吃的东西就是要花时间嘛。时间是公平的，但凡有价值的东西，都需要很长的时间去打磨它，去孕育它。突然就来了鸡饭是怎么回事？你是分3次吗？对，你好严谨，分2次也可以啊，朋友们，可以节省事。是不是难拌很多了？我现在要用力。对呀，已经成型了，有没有？哇，天啊！是不是很难拌匀了？尽管你现在还是烫的。它已经开始拉丝了要。对呀，就是要这种状态。所以那个挂起那步非常重要。过了又不行，早了也不行。早了它粘不住，过了你就翻不动。你好懂啊，有点东西啊。但有些。全部放进去，对，没错，完美，马上结束。已经搅浑了，已经是那个桂圆糕成品的样子了。好，现在我要去准备那个模具了，等我一下。哇，好重一锅呀！这一锅好扎实呀！我准备了4个模具，都是以前做蛋糕那种模具。哇，它真的是有一点搅不开了，所以要赶紧趁热。勺子都变形了。好，我们先放这种方形盘子，因为到时候它弄出来会比较好脱模。如果你是用普通那种模具的话，或者是用那种保鲜盒，你就可以在那个盒子里面涂上一点芝麻油。因为我现在是用的这种保鲜膜，所以还算是比较好脱模的，对涂不涂都没有关系。这个真的很重要，因为到时候放到碗里之后，它真的完全拿不出来。是来得及，我刚刚已经偷偷试了一下了，真的很好吃。一定要把它按紧，这样切的时候才不容易散。要是我现在口水一直在流，好香！自己做的桂圆糕吧，就是又香又好吃，食材还用得好。这你看，做出来就是这样一锅。再拿一个小小的盘子，哇！你们看它都已经拉丝了，看没有？因为这面糖分也挺高的。但我刚刚试了一下，并没有那么甜。其实猪皮也可以做桂圆糕，如果你不吃这种阿胶的话，你还可以用麦芽糖来做，但是效果更好吧？这个底都是精华呀，可以直接加点水熬出来，那个就是一杯阿胶汁。要么把手套戴上，在手上倒一点点芝麻油，这样子避免粘到手套上面。把它摁紧，一定要摁紧。其实用那个擀面杖啊，带上这个保鲜膜，然后滚2圈也是可以的。很紧实了，虽然还有点空骨，但我尽力了，因为这个很有韧性。来一点吧，涂一下，看，自己吃的卖相不是那么重要。好，差不多可以了，让我试一下，加油沾，一点点沾。如果你是用普通那种保鲜膜，建议你们还是涂点油吧，因为我这个保鲜膜它特别不粘的那种。其实如果你们喜欢吃玫瑰花或者桂花的话，还可以在表面撒一点玫瑰花或桂花。我现在只穿了1件家居服，我真的热到不行。所以桂圆糕还没吃就已经有效果了。一切是体力劳动，但是做完之后真的成就感满满。好，搞定，就让它凝固一下。
估计要明天才能吃了。或者你赶时间的话，还可以把它放到冰箱冷藏一下。但是我们最后一步还是要把它表面铺一层保鲜膜。但这个保鲜膜贴的时候啊，你尽量是把它贴紧，否则热的东西容易产生水汽。好了，明天见。好了，我已经把它冷却了差不多有10几个小时了，现在可以开始脱模了。可以啊。好切吗？这个可能不是很好切，可能要非常用劲。不会到时候还残留一点保鲜膜？应该不会吧？慢慢来。刀面上抹一点油，哎，挺好切的。这次这个软硬度适中，这个切面很好看，完美吧？是外面卖的那个。毕竟我也不是第一次做啦，虽然1年才做一次，也算不上很熟练。大概这个呢，就是从入冬吃到开春就可以了，1年只要吃几个月就行。这个也要看体质来，不是所有人都能吃的，毕竟这里面有些东西还是会上火。好香哦，闻到了吗？先切一块尝一下，我在旁边等很久了。那我来尝一下吧，是个边角料，看切面多好看，不是很硬，很有韧劲。果然不苦，火候刚刚好。主要是你熬得好，而且它甜度也刚刚好，虽然看着糖分挺多的。你知道这种像是在吃零食，它是好吃的，没有很重的黄酒味，很弹牙。像是我喜欢吃的那种芝麻类的那种糕点。这一下公司怕冷的小伙伴应该就不会嫌弃了，因为他们很怕那个黄酒味，只有一点点酒味。基本上已经挥发掉了，而且阿胶的味道也不会特别浓，可能有些小伙伴觉得这个味道有点接受不了，但这个还好，因为它加了很多东西，有桂圆干，还有红枣、核桃这种的，吃起来就像平时我们吃坚果、吃一些果脯类的东西一样。它这个非常像那种芝麻饼，所以你喜欢的芝麻丸的感觉。再把那个饼角料切给我吧。但一天不要吃太多了，像我这么大一片的吃个2天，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厚度，看到吗？跟掌心相比，厚度不要太厚。哎，我这片切歪了。之前外面买的那种太硬了，它像个硬糖，要咬。待会儿我把它装进保鲜盒，唯一有一点就是吃这个会粘牙。有点。吃完一定要冲牙和刷个牙。如果我有那个药店的那种铡刀就好了，咔咔咔一下就。你要做这个生意吗？倒也不必，这个还是很费时间的。自己做呢，就是真材实料，红色武器。我这个老板还是很实在的。你要做这个生意会累死，搅那个东西搅得手酸。而且熬其实要熬蛮久的，至少熬了半个小时。让我们找一些保鲜盒，把它放在里面，这样子大概冷藏的话可以保存1个月的样子，看你吃的速度了。然后呢，如果你长期不吃呢，你就把它放在冷冻层，然后再把它常温解冻，下次又可以吃。因为我自己吃的就没有把它一片一片分开做真空包装。其实真空包装的话，就可以送给朋友啊，或者送给父母都可以。这一片不好看我吃掉，还有一片不好看给你吃掉。先吃第3块。没关系，跟昨天没有吃。我们是不是应该称一下它的重量？你这已经吃了好几块了。终于把它们全切完了。我这件成品做出来是2400克，一共切了200片。按照每天吃2片来计算的话，这些一共可以吃100天了。相对你可以从入冬吃到开春都完全没有问题。不过一定要坚持每年都要吃。那小伙伴们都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来交作业哦，行吗？